不知道是哪位牛人发明了这个东西，把它这样打开，它就是一个手机支架了。无论你是横着放还是竖着放都可以。当我们追剧的时候，如果感觉声音不够大，还可以把这个开关打开，这样它就是一个大音量的蓝牙音响了。它还可以插内存卡、插 U 盘听歌，还可以给手机充电，音质也非常的好。幸福的水，我的泪，我情愿，我愿它静静的。内置超大容量的锂电池，充一次电可以使用3天3夜，不用的时候收起来也不占地方。喜欢用手机看视频追剧的朋友一定要看咱们这个多功能手机支架，打开以后它就是一个手机支架，这个角度还可以任意调节。手机没电了插在这个地方，它还是一个应急充电宝，可以一边看视频一边给手机充电。同时声音太小，它还可以打开这个地方，它还是一个蓝牙音箱，连接手机蓝牙就可以播放音乐看视频，特别方便。声音特别大，角度可以任意调节。用完了咱们把它合起来，携带非常方便。